战斗机呼啸而过，中共军演再度延长，让财经首长、金融圈持续绷紧神经。好在本周将有超过40家上市柜公司法说会陆续登场。周一由嘉士达、联强打头阵，臻鼎、原相、力旺相继接棒。十号则有代工龙头鸿海重量级亮相，接下来的国巨、华硕以及广达、人保等大厂，未来展望也都是市场关注焦点。国内厂商的这个企业法说会的这个内容上面，我们都会看得比较保守。也就是说，台北股市只要能够撑在这个国安基金进场点这附近，应该就已经算是强势。台北股市比较符合一种利空出尽、尝试彻底的阶段，短期内要有非常明显的卖压也很难。专家看法不一，就是因为台股除了利空照顶，第二季股债市齐空，让五大寿险业操作更为保守。不止总投资台股债水位季减超过10%，富邦金更是连两季大砍卖很大。仅有国泰金逢低加码，星光金、中信金、开发金则维持持平或是换股操作。长期来看，国内的这些寿险金控的这个台股的部位，或者是相关对于海外的投资，都还是会有陆陆续续减码的一个状况。过去第二季所面对的这个账上净值减损的一个压力，也都还没有算是能够正式的解除。中重量级法说会登场，就盼释出更多正面讯息，与国安基金共同力抗军演，重振市场信心。三立新闻刘世贤、刘富慈台北报道。